雪花冰菜、薯曲蛋烙、清明团子、青团，解锁3道独特富有价值的美味佳肴。这是自南北朝时期至今历经1000年的传承，古人的智慧结晶，养生之道。采摘薯曲草清明菜，本草纲目古人时珍曰：曲，言其花黄如曲色，又可和米粉食也。薯耳，言其叶形如薯耳，又有白毛蒙茸四肢。薯曲草也叫薯耳草、薯曲草，南北朝时期南朝梁人宗懔的《荆楚岁时记》中最早的记载是日3月初3，取薯曲菜汁作羹，以蜜和粉，谓之龙舌拌，以验时气。农历3月3为上巳节，堪称是中国最古老的情人节。宋徽宗被金人押解北上途中，恰逢清明时节，微雨纷纷，触景生情写下的诗句：容母初生忍尽烟，吴家对景被凄然。帝城春色谁为主，遥指乡关涕泪连。宋徽宗召集看到一种叫做茸母的草，茸母指的便是薯曲草，不禁想起故国此时的景色。薯曲草含维生素 B、胡萝卜素、脂肪等，其嫩叶可食，一般春季采食嫩叶。薯曲草，菊科薯曲草属植物，农村常见野菜，以色灰白、叶及花多者为佳。清洗薯曲草，薯曲草在结果之前，茎叶柔嫩多汁，虽附着有棉毛，但具香味，且营养丰富。鸡鸭等家勤均洗食，加入少许盐浸泡片刻，捞出来备用。看完这3道薯曲草的制作过程，你会对小小薯曲草赞不绝口，对它所拥有的作用和效果感到惊讶。净洗干净后捞出备用。下面就开始我们的绝妙操作：雪花冰菜粉蒸薯曲草，倒入炒香调味的粘米粉，拌匀时薯曲草沾满米粉裹在上面。把沾好米粉的薯曲草放入蒸笼里面，锅中开大火煮开后，放入蒸锅中蒸10分钟。在蒸制过程当中，我们接下来做薯曲草鸡蛋烙饼。把薯曲草切碎，薯曲草散发出淡淡的清香，真的很清新，很香呀。打入5个鸡蛋拌匀，加入适量盐调味，淋入少许食油，搅拌均匀。热锅下油，倒入鸡蛋，保持开小火慢煎，煎至2面金黄时取出，翻转另一面继续煎至金黄。出锅上桌，又香又好吃的薯曲蛋烙就做好了。雪花冰菜蒸至10分钟时间到了。大自然的馈赠真的很美味，很健康。最后做这道经典小吃薯曲果清明果，这才是真正传承1000年的经典美食，不单单是美味，更是一种饮食文化的象征。将薯曲草洗净后加入热水里煮，加入1茶匙的小苏打，使薯曲草保持嫩绿色。待其煮烂后沥水捞出，放入冷水中浸泡片刻，挤干水分。
把鼠曲草剁碎。据古籍记载，鼠曲草的价值极大。本草拾遗，味甘平无毒。本草拾遗，鼠曲草生平刚熟地，高齿余，对有白毛、黄花。剁碎捣出汁，还可以用料理机打成汁液，倒入糯米粉拌均匀。倒入适量的开水，用筷子搅匀。冷却后搓成粉团。让粉团醒粉10分钟左右。案板上撒入少许米粉。把粉团压扁，搓成椭圆形。切成小块。下面制作最美味的青明果馅料，最简单又回味无穷的馅料。五花肉去皮切成小丁备用，选用肥瘦相间的五花肉，切成小丁能保持口感细腻鲜美，是难忘的肥而不腻的代表之作。胡萝卜切成小丁，胡萝卜营养好又健康，配上五花肉脆嫩甜美。压轴出场的是萝卜干，切成小丁，萝卜干肉质厚实，咸甜适宜，脆嫩爽口，是色香甜脆鲜的代表食物之一。3种食材搭配浑然天成，绝佳美味。热锅倒油，接顺序倒入食材炒熟，开中火倒入五花肉炒香。倒入萝卜丁炒香。最后倒入胡萝卜丁炒熟，不需要加入盐，因萝卜干咸味刚好。独特风味的馅料就好了。把粉团压扁，包裹住馅料，以糯米粉为原料制作的青团，加入了鼠曲草，健康又美味，不仅具有传统好吃的风味，满足美味和营养的同时，延续着美味的传统小吃，是一种文化符号的完美表达。把包裹好鼠曲果放入芭蕉叶上。清代顾景新在《野菜赞》中说到鼠曲草：“2月生，叶如鼠耳，和米捣作饼，北人寒食上之。”说明在清代还流行食用鼠曲草的习俗。放入锅中，大火烧开，蒸10分钟至15分钟左右。蒸制时间到了，出锅上桌即可食用。出锅上桌即可食用。鼠曲草的分布广泛，利用价值高，它的作用可以说是万能的时令野菜。了解后，大家一定记得尝鲜哦。